等一下，这是怎么办到的？这款全新的 Hurricane Inlo 刚亮相就威力破表，到底能不能在场上刮起超强风暴？面对飞龙浮空的挑战，他直接使出猛烈冲击，开场就抢下第1胜。攻势完全停不下来，迅速再拿1分，展现出压倒性的强大破坏力。接着与重装的帝王威能对决，对手重到几乎推不动，他靠稳定走位撑到旋转终局分出胜负。换上魔导神杖来踢馆，但暴风组合毫不畏惧，直接正面迎击。面对防御力极高的魔像奇岩，双方在盘中展开持久耐力战，最后遭遇持久型的双辉银狼，到底谁能撑到最后？完整对决结果别错过，这场对决你派谁胜出？留言写下你的冠军。